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手机给我放下，我困了。那么早睡了？嗯，很困。Later。烦死了！烦死了，打呼噜呢！有人。受不了，真的是。你别笑。做一个专业的演员吧。你干什么呢？你要逼他干什么？还我干什么？我管你打那呼噜，你听不着啊？哎呀，我睡着，我怎么能听着打不下呼噜啊？那你能不能稍微声音小点？我管你要不要人家睡觉了？我困死了，不要烦我行不行？行，那你打你上那屋睡，你上那屋睡去，莫再烦我，上那屋睡去。管你行不行？我都困死了，我让你再弄我白趴下去了。烦死你！我困死，谁好老来弄我呢？受不了，你真的是。有人。受不了，你真的是。行了，你打我，你不让我睡，我今天我也不让你睡。我让你睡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干什么了？你有必要是什么的？有人。别玩个屁样，是不是啊？你干什么了啊？我睡觉你要干什么？我干什么？你不让我睡，我也不让你睡。管你打这呼噜，我能睡得着啊？我打呼噜能控制吗？能不能控制啊？那你上那屋睡。我今天就在这睡，我就在这屋睡。行，你在这屋睡，你在这屋睡，我就吹。哎呀，给人家听个相声算啊，以为干什么了？大哥，懵了吧？脑瓜子是不是嗡嗡的？对不起，侵犯小弟。哎呀，我出去了，我出去睡去。